主动提及和德云社的往事，引起网友很大的关注。何云伟一改以前混不吝的态度，竟然委委屈屈的认怂了。正当大家猜测何云伟是不是要回德云社的时候，栾云平的回应及时的出现了。您既然这么不满意，那我再见啊！再见，那又可以报上一条啊！郭德纲把我逐出师门。真的，真的不是我不承认我师父啊，是我他先把我逐出师门。其实自从德云社何云伟、曹云金离开德云社后，他俩只要有什么动作，网友们都忘不了曾经的故事。不论是直播还是发文，都有不少人留言质问。曹云金直播更是被网友骂得草草下播。曾经德云社还没有今天这么火的时候，他俩以前的回应其实很豪横，十几年来也没有表达过任何歉意。但如今的德云社显然已经不是不受主流待见的普通民间团体了，所以面对质疑，他俩大都默契的不回应。如今这个局面似乎发生了改变。12月16日，何云伟在直播中的态度似乎更加明确，而大家也基本都明白其中的原因了。当天的何云伟有一场带货直播，他一出现就有不少网友留言质问他为什么离开德云社，为什么背叛师傅。开始何云伟并没有理会，大概也是习惯了。但是这一回并不是自己的直播间，而是有销售任务，满屏的留言都在骂何云伟忘恩负义，根本没人买酒。接下来不得不夸人家能屈能伸，何云伟可怜巴巴地面对镜头，真诚地说，郭德纲永远是我的老师，但是呢，我不能这么叫了，我是被德云社清理了门户，没资格再叫师傅。郭老师不能叫师傅了，为什么呢？我已经不是，但是不是我说我不承认的啊，是他已经把我清门了，是他清门在先，不是我说我不承认了啊，不是，是他把我清门在先，对吧？这才有后文书。哎，所以说你说那还是你师傅吗？应该不是师傅了，是老师了。这要是不知道故事背景的，一定会觉得这是浪子回头金不换啊。但是他大概忘记了离开德云社后是怎么落井下石的，是怎么在自己直播的时候拿着自己的身份证怼网友，我叫何伟，然后还一口一个郭刚的调侃。最迷的操作是拜师侯耀华，给自己升辈成郭德纲平辈。前几天何云伟与侯耀华一起去祭奠侯耀文，回来还发文发图口称三叔，这是想看望三叔还是想把三叔气活？三叔原来是师爷啊。估计当时的何云伟没想到如今直播带货成了一条生财之道，但是大家愿意消费是建立在对带货者信任的基础上的。说白了，带货靠的是自己的信誉。曹云金也尝试过几次，终于也是架不住满屏的粉丝问候。但说实在的，曹云金身上至少有一股搞事业的狠劲儿，除了人品存疑以外，其他方面的能力都不错，要演技有演技，要能力有能力，还打通了自己的资源。这几年没少上正剧，只不过苦了他的搭档刘云天。这次何云伟在直播中当众表态示好郭德纲，且没有删除和收回，大家都在等德云社的一个回应。但是德云社最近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其实很被动。以前也有不少人暗戳戳蹭郭德纲和德云社的热度，孟鹤堂忍不住还在相声吐槽了，骂一句德云社大红大紫。令人没想到的是，有的人是没有底线的，竟然敢于公开隔空喊话。就连曾经和郭德纲打官司的汪先生都在直播里一口一个德纲这么亲的热的叫了。可是何云伟这件事儿不同，何云伟的态度很有意思，他仅仅在示弱，可是没有悔改和道歉。如果真心想挽回，有一万种方法，可是他选了最无效的一种。就像曹云金离开德云社后，曾经面对一群记者想喊住郭德纲老师，但是郭德纲关上了车门。你是想做给记者看，还是真心想沟通和挽回？谁都不是傻子，
郭德纲老师的家就在玫瑰园，你们不是不认识路，所以德云社不可能因为何云伟没有诚意的表态就接受他，不然网友都不答应。但是这个回应需要很谨慎，德云社如果正面回应，那就是碎了他的炒热度心愿，也把自己推向风口浪尖，万一引起骂战，也是和清朗行动相悖。于是栾云平站出来，12月23日，郭德纲、高峰、栾云平在天津德云社为大家演出了一场八马褂，这个被三哥封箱的作品又被栾副总救活了。更令人惊喜的是，栾云平在作品里当着郭德纲老师和高峰的面直接砸挂何伟，惟妙惟肖地模仿着何伟的表情，可怜巴巴地说，我啊是被清理出门户的。郭德纲把我逐出师门。知道内情的观众在台下爆笑，这其实就是德云社的态度。何伟这个示弱的表态和避重就轻的甩锅无异，如果这种道歉都能被接受，犯错的成本简直太低了。不得不夸赞德云社应对风波的机智，栾云平在相声中是最合适的处理方式。作为副总，栾云平说的话可以代表德云社，相声内容的杂卦可以当真也可以不当真，进可攻退可守，而且台上杂卦说明这就是个笑话，根本不值得德云社正面回应。作为副总，栾云平一直干着德云社最得罪人的活，从一开始宁愿背骂名也要公平地分配队员的演出机会，到现在砸没人敢碰的卦。而近几年德云社的年轻粉丝越来越多，不少观众觉得栾队太传统，不适合综艺，台上的包袱也不可乐。栾云平依旧微笑着从容面对，并且慢慢改变。您再仔细看看现在，他不仅台风上改变很多，综艺里也越玩越嗨，我们真的可以永远相信栾云平。